封杀倒不至于。杨洋方面已经提出执行异议了。现在结果已经出来，双方和解了。虽然现在全民都嚷嚷着封杀劣迹艺人，但杨洋这个怎么定性还没准。被执行人名单不是失信被执行人名单，对个人信誉和出行暂时不会造成影响，不用先惊慌乱了自己针脚。现在事情已经解决，网上舆论也不是很热烈，相信很快就会过去了。现在唯一有点意外的是，杨洋的个性信息包括身份证号已经完全被公布出去了，这对一个一线小鲜肉来说算是不小的事情。毕竟只要知道身份证号，一些私密信息很容易查到，比如飞机火车的行程，比如住的酒店，个人手机号码等等。事情的开头还要从2015年说起，当时正走红的流量小生杨洋接到一部古装电视剧《轩辕剑之汉之云》，对方开出了高达1000万的片酬，但人怕出名猪怕壮，杨洋身价随着热播剧的宣传自然也是水涨船高，于是便向对方开出2000万片酬的要求，对方也痛快直接答应。谁想得过来一个年，杨洋方面用大量歪曲历史事实、安全不到位等理由拒绝了这部剧的拍摄，这下对方不干了，直接把杨洋告了。轩辕剑之汉之云这部片子其实阵容不错，张云龙、于朦胧、关晓彤等，但古装剧嘛都是一个套路，豆瓣评分 4.3， 不温不火。而杨洋据小道消息，之所以拒绝汉之云，是因为当时有两部剧找到他，一部《舞动乾坤》开价7000万，《择天记》开价6000万，没有谁跟钱过不去。杨洋接了《舞动乾坤》，《择天记》后来鹿晗演了。本来《轩辕剑之汉之云》这场官司早在当年已经经过中间人私下和解了，当时双方也签了谅解书，谁成想对方突然缓过神来，出尔反尔，撕了和解书，直接把杨洋告上法庭了。天有不测风云，谁知道哪片云彩有雨啊。不过好消息是双方再一次和解了，具体怎么和解的咱们就不知道了，没少花钱是肯定的，希望引以为戒吧。